观众们，今天在洛森都，我发现了静香已经被人谋杀了。你看一下，静香躺在这个棺材里面 ，Oh my god， 她嘴巴还开了这么大嘞！但是也不用这么担心，我已经号召了很多位警察来到了现场，我们今天就一起来揭发到底谁是杀死静香的杀人凶手。而且呢，我们也抓到了几位很有可能是成为杀人凶手的人啊，分别是这四位啦，分别是野比大雄、胖虎、哆啦 A 梦，还有这个亚子头的小夫啦。所以第一个最可疑的人就是你啦，野比大雄，是不是你干了？是不是你把静香给杀了呢？啊，没有啊，不是我杀的，静香不是我杀的。哈，不是你杀了，怎么可能呢？你是静香的男朋友，所以我相信静香的死一定和你有关系。来，我要听听一下你的故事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原本和香静一起去玩，她突然说我口渴了，于是我就带她去一间便利店里买一些饮料来喝，结果没有想到有一位很帅的人走了进来，直接把静香给迷住了。哈哈，所以就是因为这个原因你就吃醋了，你就直接把静香给打死，是不是？不是的，我还没有说完。当我看到他已经被那位帅哥迷惑了之后，我很生气，就马上跑上车，开了车子就马上离开了。原来是这个原因，我听起来他的这个故事呢蛮有逻辑性啊，应该是有道理，可能不是他杀的吧。那么是不是你的鸭子头，是不是你杀的呢？不是啊，警察，你错了，静香也不是我杀的。是吗？哇，他说的好像很有信心啊，感觉好像真的不是他做的耶。但是没有关系，你要怎么证明你自己呢？我想听听一下故事。好的，我就说给你听吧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从家里走出去，想要出到外面兜风一下，所以呢，我就乘坐了我的超跑。但我在路上行驶的时候，我突然看见静香在路边对我挥着手，于是我就停车带她一起上车。结果大事不妙啦，我的车走着走着，就突然听见了一个声音，他竟然在我的车里放屁啊！啊哈，我知道了，一定是他在你的车上放屁的时候，你就生气把他给杀死了，是不是呢？没有啊，我没有把他杀死。当他放屁了后，他的屁味太臭了，我只好叫他下车，然后我直接离开了。怎么知道我的超跑引擎被他的屁味熏到爆炸了？哇，原来有这样子的事情啊！哇，没有想到原来静香的屁有办法能把一辆车子给弄爆了。Oh my god！ OK， 现在只剩你这位胖虎，是不是你把静香给杀死的呢？哦，静香也不是我杀的，是吗？不是你杀的吗？你讲那么有信心。好，我要听一下你的故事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当时说肚子突然饿了，我就去附近的一间汉堡店买了一粒汉堡来吃。当我在店里面预定的时候呢，静香突然出现在我旁边，她跟我说：“我的肚子饿了，我也没有钱，你可以买汉堡给我吃吗？”哈哈，我就知道了，就是因为静香没有钱购买这个汉堡，你就不让他买，你就把他给杀死，是不是？没有啊，我没有把他给杀死啊，我就和他说，不行，要吃汉堡就得自己去买，我不能买给你。结果呢，我就在自己吃着那个汉堡的时候，他突然间拿了我的汉堡，掉头就跑了。我马上追着他，结果看到地上有一个汉堡，我就去捡起来，怎么知道突然间爆炸了？哇，竟然会爆炸了！我的天哪、啊，那个是一个汉堡的 ，Oh my god！ 真的没有想到，原来静香也是这么可怕的女子。OK， 现在就剩下你了，哆啦 A 梦，是不是你把静香给杀死的呢？你错啦，警察叔叔，我根本就没有把静香给杀死的，请相信我吧。相信你？好的，我绝对可以相信你了，但是你必须说出你的故事让我听一听啊。好的，没问题。
我当天是从宇宙回来，结果我看见家里没有人，野比大雄也不在家，于是我就自己出到外面去找他，结果我看见小夫和胖虎在欺负野比大雄啊！哈哈，我找到凶手了，原来就是你把胖虎还有小夫给杀死的。等一下，好像死掉的是静香哎，你是来搞的吗？我好像记错了，不要紧，我们再听一下你的故事线。当我看见小夫和胖虎在欺负野比大雄的时候呢，我是非常生气的啦，我直接跑过去要阻止他们，结果突然静香出现了，他拿着一把突击步枪把我们全部给射死了。哇，原来这么可怕啦，原来静香会拿着武器把你们全部给扫射死。 Oh my god， 我的天啊，这真是太可怕了。大仙，但是他说全部都死到完的话，咦，感觉好像有人在说骗话耶。这样子的话呢，到底谁是杀死静香的凶手呢？到底是你吗？还是你？观众们，我看我们必须要查闭路电视了。来来来，我们一起看一下到底在闭路电视里面会看到什么东西。我看到了，在这个视频中呢，哆啦 A 梦要去帮助野比大雄，静香在那边开枪，但是呢，我看见的好像是所有人都没有被静香给打中哎。哇，刚才他们说全部都死掉，原来他们在说骗话。现在我们一起来看看第二个视频吧。 OK， 胖虎正在追着那个静香。 OK， 差不多就到了，等下先啦，他好像停顿了，他看到什么东西原来是炸弹来了，快点闪，快闪。哇，原来胖虎也是在说谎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下一个视频吧。当小夫已经让静香下车之后呢，他现在连忙驾着这辆车赶紧快点跑。哇，跑得好快哦，结果呢，哎，被警察拦截了。那么现在还剩下最后一个视频了，来，我们一起看一看吧。当野比大雄已经离开了静香之后呢，静香就一个人站在外面。怎么了？嘿，那一个帅哥 ，Oh my god， 他竟然开枪把静香给打死。Oh my god， 我们知道杀人凶手是谁了。Yes， 观众们，我们终于知道到底谁是杀人凶手了。现在我们拿起武器，准备要去找那这个帅哥了。哈哈哈，原来帅哥就是那个杀人凶手。哈哈，我们准备着，哎。哇哦！咦，观众们，你们看，我好像看到了嘞，原来这位就是那个帅哥。喂，你手举起来！哇，你看他逃跑了，他逃跑了！快点，警察全部的拦截他，快点，不要让他逃跑！哇，还要突去外面了，快点把他给撞倒就是了。对了，手举起来，现在哇 ，OK，Yes，我们成功抓到他了！哈，你这个杀人凶手，你还想要逃哪里去呢？手给我放后面，现在。对了，就是这样。OK， 好了，现在你给我起来！Yes， 观众们，我们终于抓到了杀人凶手啦！现在呢，我们将要带这一位杀人凶手去到警察局了啦！吼，Yeah， 观众们，是不是很喜欢今天的影片呢？如果是的话呢，赶紧在影片的下方点下订阅，还有开启小铃铛，还有别忘了记得按下你们的赞，还有分享哦。OK， 好了，今天的影片我们已经成功抓到了这个杀人凶手，然后下一集我们到底又要再拍什么呢？好的，各位观众们，感谢你们各位的观赏，记得还没有订阅 PSKGD 频道，记得点下订阅哦。我们在下一部影片再见了，各位，拜拜。